刚讲光学元件了哈，大力光当然呢，不见得一般人可以掏出荷包的钱买得起了哈。贵了点。低价的光学元件族群个股，哎，是不是比较好入手？最近也比较活泼一点。既然看到光大力光已经冲上天了，那其他个股有没有这个光可以注意呢？好的，其实最近光学族群来讲哈，我认为它算是一个整个族群性的翻扬，是。所以通常来说啦，整个族群性的攻击，其实它的走的往上走的一个路就会比较久、比较长啦。所以大力光只要没有说特别严重的一个急跌的话，其实我认为整个光学族群其实投资朋友还是可以特别去做留意。最主要还有就是光学族群在下半年的营收来讲话，终于出现了一些转机啦。不论是手机或者它是做车用车载镜头等等，这个都是在下半年来讲话营收会开始逐渐回温的一些族群。好，今天特别挑到有玉金光、阳明光、先进光啊、还有什么联一光、嘉陵这些个股啊，怎么看？哎，都帮我们挑出低价一点的哈，不错。来看看低价一点，投资人可能比较好入手啊。好，低价一点，当然啦。如果说你说低价一点，像联一光跟嘉陵来讲，这都主要是，还或者说像甚至到自身啊，其实这三档个股都是以车用镜头为主，车用的，对，车用镜头为主。那当然，如果说先以自身来讲好了，自身来讲的话，其实它最近的一个股价，其实它股价算是非常强势。这一波台股大跌，基本上跟它没什么关系。那如果说再低价一点的话，你可以看到像联一光，联一光其实它也是车用跟安控，车用的镜头为主啊。那主要来讲的话，其实联一光跟嘉陵唯一的缺点就是，你看这里外资有卖一点点，有卖一点点。那其他来讲的话，是外资比较偏向买超。有玉金光是股价高一点，450的哈。那另外阳明光、先进光、联一光、嘉陵、智深，这都在百元以下的个股。但是如果在这里头去挑。刚刚讲的车用镜头的嘛，但是锁定车用镜头的，你会觉得比较好，低价一点的还是其他的呢？如果说以这些个股来讲的话，其实我觉得车用镜头它当然是未来趋势，是没有什么问题。但是如果说你说以整个营收来看的话，其实刚刚讲到智深为什么股价会强，看它六月份营收是年增33%，再就是一档就是阳明光，阳明光，你看阳明光哦，它六月营收年增率也到46%，其实这大家难以想象嘛，因为大家认为说阳明光以前做的是它是做一些车用，还有就是接苹果单嘛。对对，那苹果单来讲的话，其实还没有说完全确定是他拿到了，但是你可以看到，你看这一波股价也是非常强势，这么强势，对，也是沿着五日线在做攻击。当然，这种股票我也不建议大家直接去追价。但是如果说它有急跌，到了十日线这附近又量缩的话，其实投资朋友还是可以稍微去做个留意。好，今天是94.8了哈，但十日线是86.6哦。对，大概还有一成左右，但是十日线会慢慢往上走，还是会，其实不会很慢，它很快的往上走，因为它股价位置在这边，它会走得很快，所以最好等到它跟十日线的乖离率去修正完之后，再去做布局就会比较安全。好，谢谢建峰告诉大家，这些都是呢光学元件族群个股的部分哦。那阳明光刚好呢，除了车用之外，也有切入虚拟实境哈，也有切入这个元宇宙的概念镜头哦，可以留意一下。这也是呢在光学族群当中，除了大力光之外呢，投资朋友可以留意，最近反而股价低一点的二线光学股也比较强势一点，比较活泼一些的。好，另外这项消息今天大家看到特斯拉车主会怎么想呢？特斯拉执行长马斯克居然喊说，如果通膨真的降了下来，那我的特斯拉可以降车价，今年涨翻天了，今年两三次的涨价哦，幅度都很大的特斯拉。今天马斯克突然说要降车价，当然前提是通膨降下来，但通膨最近的确从油价等等的这个讯号当中看是有稍微下降一点，难不成真的他看到了什么问题吗？因为不降价不行啊，对手一台车一台车推出来之后，发现 Tesla 好像贵蛮多的。你看就台湾的部分，大概 Tesla 平均买下来200-300万，两三百万跑不掉，对不对？如果你要买200-300万，现在可能很多车主会选稍微高档一点的，可能像保时捷、奥迪的电动车，300多万，买这个奥迪，然后买保时捷的品牌，好像也更有吸引力。是，然后其他家的你看一下，像 Model C 啊，还没推，对，那传嘛，传闻100万，传闻百万有找，十月份好像要预购了，是好。好像100万以下就可以买到，对，纯电动车，纯电动车。好，你看丰田的这一款休旅车，大概接近160，是哦，这个已经有了，已经有了，已经上市了。现代的大概接近145，好，日产的这个54万，对，比较算是更平价一点。所以你看哦。这个目前看下来最贵大概价格几乎都在200以下。对，好，那如果你因为 Tesla 车型比较多，是，那如果说你价格一直不降下来，卡在那个中间，
好像高又你又没有收到豪华那种电动车那么高档、嗯，然后便宜又没有人家便宜，那消费者现在会去选啊？这么多品牌的电动车，我为什么一定要非你 Tesla 不可？哦、所以这马斯克特别谈到，其实降价当然是有它的一个空间窗，因为它先涨了嘛。对、啊、你说这个离价飙涨，当然电池厂电动车厂成本增加这是必然的。嗯、然后它前面涨了这么多，适当的一些降价，可能对它的买气有一定的提升效果、嗯。好，他看到的问题是竞争对手都推出这么便宜的车款，哦，这的确呢竞争压力也来了，大家可以选择的这个标的也多了。但是呢，如果你这么一讲，哎，这是一个险招哎。因为你这么一讲，那本来我想买特斯拉的人，我就等啦。对，我现在就不急着下单，不急着去看车啦。对，这个喊出来之后，你的降价的政策要赶快实行，不然就像刚刚的讲到的，消费者会更观望。哦，反正我又不急，我再等一等，搞不好等个三个月半年，你又降价下来了，我现在买感觉像是冤大头一样。那个价差真的很多的、哦。对，之前有人就是一买之后呢，结果大降价、哦，就会气死了，气死了。曾经也是有过、哦，有过的，曾经也是有过、哦。那我们也看看了、哦，其实，在大陆市场的部分、哦、今年也碰到了封城过嘛，所以呢，当时一度让特斯拉的车，居然没有卖掉一台，有这种情况、哦。对，但是到了六月又恢复正常了，特斯拉的 Model Y 又冲上了第一名、哦、但是它的价格最低就是29万人民币、哦、但是呢，在中国大陆的市场当中，电动车还是特斯拉跟比亚迪在竞争。你看看前五名当中，特斯拉两台，比亚迪两台，价格看起来还是特斯拉比较贵，比亚迪都可以压低到高一点是21万，低一点是15万人民币。对，但是还有一档。还有一台更彪很厉害的，这一台叫做50宏光，你知道它一台卖多少吗？听说最低只要3万人民币，台币大概15万而已。像一台重型机车不到的机车价钱，不到的价钱，它居然可以买到一台电动车，你知道它是今年如果扣掉这个六月的数字。他是第一名、哦、他是中国大陆销售量第一名，因为他很便宜，听说很多小资女就很爱这样的车，對對對、哦、可以开在车里面，但是价格那么便宜。所以谈到为什么这个特斯拉不得不降价，这个3万人民币的电动车都出来了，就出来了，压力非常大，都出来了，所以大家都在抢这个锂啊、锂矿啊，只要你抢得到，价格就是随你定了、哦、对不对？好、哦，现在最大问题就是特斯拉也在抢锂矿。好，另外呢，则讲到这个问题，不只是锂矿啊，还有这个事情。还有这个产品叫做碳化矽，说呢，现在完全不怕景气衰退，因为它缺，而且呢，它的运用广泛。碳化矽是什么？车用的碳化矽规模说可以2年翻一倍，这什么事、啊？对，其实矽晶圆大家都熟，就是台积电啊这些拿来做这个半导体原料的晶圆、啊。那碳化矽就是这个原料里面呢，跟碳去做一个结合，碳跟矽的结合、嗯，算是我们叫做第三代半导体新的一个材料。那碳化矽的特色就是。高耐高压高温，然后而且可以降低能量的损耗，所以运用在电动车上面，尤其是这种高电压的这些产品的部分，了解非常适合。所以在电动车的一个部分，刚刚谈到了为什么在碳化矽车用功率元件这一块市场可以有这种2年翻一倍的成长，因为我们刚刚看到那个品牌电动车，还有一些是没有列在里面的，是每一家都一台的推出，你就想这个市场的规模是增加的非常快速，是所以。从2022到2026年，哦，这个 CAGR 年复合的成长率是高达38%。你现在要找一个产业每年大概有这种复合成长率38%的，大概真的就是车用功率元件是最高的。可以这样成长，成长。对，你看今年是10亿美元哦，明年15亿，2年就翻一倍了，是到20亿。2025再成长5成到31亿，到2026还是接近5成的成长，到40亿美元哦。所以这就是。这个碳化矽的这个功率元件市场是呈现一个跳跃性的增加。好，车用碳化矽的功率元件市场，像最近我们也知道，好像鸿海也去投资的那个盛兴材料，它就是很明显的碳化矽的，对，它是中上游，对，它是做那个基板的，对，中上游的、碳化矽的产品的基板，对。哦，那我们就切入到这里来看哦，到底它的运用层面在我们所了解的相关产业跟个股上谁受惠？对，其实台湾有一些厂商就是过去已经布局很久，现在已经开始产品是已经出货的。举例来说，像这个8121的岳峰，是他做这个中上游碳化矽的粉料，刚刚是不是讲要碳跟矽的这些结合？是，那你的原料第一个你一定要所谓的更纯正、更好，那他做出来的这个
良率这些所谓的基板厂商，它才有更好的一个产值，高纯度的高纯度的碳化系的粉料，它现在已经通过很多家厂商的认证。那它上半年的营收很好，15亿元是创历史新高。所以原则上，我觉得它算是台厂当中目前在上游当中已经开始出货的。哎，看股价哦，对，所以形态来讲，我觉得蛮漂亮的，好像好多底。对对对，打了。长线来看有个双底，好，在极短线上这个地方有个双脚 底。那我觉得，短线操作是这样，这边有个多方缺口，那这算是这四个交易日都有守稳。哎、欸，他怎么上礼拜来一个大跳涨？应该是来自于营收跟所谓算是有点法说的一些消息刺激，好，就是公司认为，整个碳化系的布局消息传出来，是出货量是增加，就是第三代半导体的部分，所以我会建议。这个多方缺口是为一个支撑参考。那极短线上，因为它是属于跳空上来，横向有整理四天，五日均线大约33块。33块。那我会以五日均线以这档个股做参考。哦、那刚好在这个位置点，我觉得以前高大概接近39到40元这个位置点，作为一个初步的一个反弹满足区。好，这个高是38.6啊，38.6啊，所以现在呢是在33块钱左右。好，今天是34.2，好，34.2。五日线是33元了，对，所以守在五日线上是可以留意续报，可以。但是现在在追的空间，因为上礼拜来个跳涨嘛，但这礼拜横盘整理开始的话，这个时候可以加码吗？我觉得可以，因为。多方缺口是没有破的情况之下，我会视它为强势股。好，但是它的位阶又不是那种那么高，对，所以我认为它是可以加码、哦。好，这是月峰。好，再来看到的是广运，就是刚刚这个凯明有谈到鸿海嘛，它就做基板的，它、哦、是跟那个盛兴材料一样的。对对，它盛兴材料是它的子公司。是它的子公司，因为子公司没有挂牌、哦。了解。对 对, 對，所以就是以它做指标，它、旗下的盛兴材料，那鸿海就是入股10%，就是因为鸿海电动车它一定。一贯场嘛，上中下游都想要掌握，是，所以这档公司算是，我觉得这个地方其实在涨的时候，可能就有一些人，对啊，这就是鸿海入对入股之后，对对对对对，前面对对对前面就先涨、哦，那最近它有一点就是因为消息出来嘛，好上下洗刷，但是看得出来这个算是强而有力的支撑区了，季线年线对，然后最近这样勾脚上来，外资又开始转买的话，我会建议一样。差不多五日线因为勾上来，然后月线算是它这一波的上升轨道，现在是28块，对，28块，我觉得大概抓28块左右作为一个支撑参考。不过关键点是这一根长黑 K， 我们游标可以跑到这，然后看一下高点，对对对，我们看一下这个大量的长黑 K 高点是29.6，对，那稍微去留意这个29.6是不是今天有在挑战哦，有在挑战，但是。没有说一个突破站稳、哦，对，因为这个有时候消息出来之后，今天29.4，差两毛钱，差一点点，对、所以技术面我会去观察这种个股，就是这个关键的带量黑 K， 它必须有效突破站稳的话，才有机会再走出一波，再走一波。如果上30块，就是再上去了。对对对，如果有站稳的话，哦、它最近几天在挑战30元，早上是没有过30了哈，最高是29.75，对对对，有这个冲过之前，有那个味道，但是真的就是压力比较重一点，对对 对, 对、哦，那就观察这几天，这是广。好，再来看到有永光跟台阳做这个抛光液的，它主要做这个基板，在这个就是广运在做那个基板的过程当中，需要用到这个抛光液。是，那抛光液的部分，永光去年就有拿到一些认证，开始做一些小量的出货、嗯。那再加上它本身又是台积电 EUV 光组剂的一个算是扶植的这个本土厂商，所以我觉得。它也算是比较具有独门的这个所谓化特殊化工材料，低一点，真的也蛮低的啦。你说真的跌了这么深，又是台积电算是扶植的国内的重要伙伴之一，所以我觉得在这个位置点来讲，是可以考虑去做低阶。所以以这样的操作，大概就是前低没有破的情况之下，我觉得持有者或者有兴趣的就可以分批做补充。好，然后看到永光，有看到广运，另外台亚这档个股已经连三红涨上了。对，那台亚这档，我觉得就是它最大的利基就是。日亚化是它日亚化在这个所谓的这个第三代半导体的专利技术掌握很多，所以我觉得以目前来讲底部也浮现的话，短线应该还有机会。好，谢谢玉堂刚刚讲到车用碳化系的概念啊，那尤其是这些相关个股的部分，是不是有反弹又加上题材的空间啊？待会呢也特别来讲到。另外则看到的是最近很多财报的曝光啊，陆陆续续，不管上个礼拜呢有这个银行的财报，这个礼拜呢，要注意哦，包括特斯拉的财报。那最近财报有没有告诉你现在整个经济的状况，通膨真的有比较降温吗？如果你手上的资金拿到股息，要再投入市场，这个出路在哪里呢？待会告诉你。